随着中秋佳节的到来，粉丝们猝不及防地收到了一份珍贵的礼物，豹子王一博的中秋祝福。这一次他以一张月亮的照片为众人送上了祝福，让人不禁感叹这份突如其来的温暖。而在这个美好的时刻，王一博也透露了即将闪耀巴黎时装周的消息，让人对他在时尚舞台上的表现充满期待。中秋佳节团圆的时刻，王一博用镜头捕捉了皎洁的月光，一如他在舞台上的灵动和优雅。与月亮相伴的还有一颗启明星，犹如他在娱乐圈中独树一帜的存在。这份温馨的祝福让粉丝们感受到了豹子王的关怀与温暖。而在即将到来的巴黎时装周上，王一博将以香奈儿品牌形象大使的身份亮相，这无疑是他时尚生涯中的又一重要里程碑。香奈儿作为世界高奢品牌的代言人选择一直备受瞩目，而王一博的加入不仅凸显了他在时尚界的影响力，也彰显了他与品牌理念的契合度。王一博的时尚品味和优雅气质得到了广泛认可，他成为了许多时尚杂志的宠儿。金九银十的封面，他无愧是镜头前的巨星，自信而不失温柔。此次登上巴黎时装周的舞台，更是对他时尚地位的高度认可，也将为全球观众呈现一场视觉盛宴。香奈儿给足了王一博面子，从珠宝到单品，从各种新品到秀场，中间无一不再向全球介绍这位来自中国的时尚新星。他以自己独特的方式诠释这小香风，成为了时尚界的 icon， 也让人们看到了小香的另一种风采。王一博的海外影响力和号召力也在逐步上升，他的名字越来越响亮，这次巴黎之行将会成为他事业的一个新高峰，也让人们更加期待他在国际舞台上的表现。他将在巴黎时装周的舞台上展现自己的魅力，也必将成为全球粉丝瞩目的焦点。让我们一起期待王一博在时装周上的精彩表现吧。他用实力和才华征服了舞台，也征服了无数粉丝的心。愿他在时尚路上继续散发明星之光，为我们带来更多惊喜和感动。